家好，我是威毅。最近有许多朋友呢问我，就是关于 GoPro 到底要怎么上传，因为他有觉得上传以后画质很差等等的问题。那我今天就要来分享给大家，我是怎么上传我的 GoPro 影片的。好，首先就是关于它的设定，那之前就是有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我的白平衡会在 5500K 左右，就是 5500K。好，原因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光线会一直变化，像我在后面太阳出来了，然后如果等一下云又遮住的话，你可能色温会变。那就是因为 5500K 它可以保持你的色彩一致，那在你后置的时候它可以比较不会一直跳来跳去的啊，所以就是我会设定在 5500K。 那当然有时候遇到比较黄光的时候可能会再往下，基本上就是这个设定值。再来 GoPro 的色彩，就是它有 GoPro 色彩跟平面，我会选平面。那原因是因为我会调色，调色的话就是需要不要太多的对比度，让我可以在后置的时候更大的空间，可以就是他们所说的宽容度，可以来进行这个后置调色。那如果不会调色的朋友就直接用 GoPro 色彩就好了，因为它的色彩也很漂亮。好，锐利度用中，那中的原因就是它本身就有一个很好的锐利度，那如果你后期要再加一点点也是可以的，那如果不用的话呢，这样就完美，好不好？这一台就是打开按上去就可以拍，拍完就直接上传，非常的厉害。那步骤也很简单，所以现在我冲完了，等一下回家就直接去我的电脑上面教大家。 OK， 好，现在就让我们来直接进入正题吧，就是怎么上传你的 GoPro 影片。那首先我就是用这个 Mac 里面的 Final Cut Pro 在这边。那这个软体，这个剪辑软体我觉得非常好用，就是它很直觉性的，虽然是英文版，但是很快你就可以熟悉上手。跟什么 Premiere 啊，还是什么其他软体比起来的话，这个软体既专业又好上手，所以非常推荐给大家。好，然后再来进到这个界面，那这个界面就是我之前拍那个台东冲浪的影片了。好，那我们主要呢就是从这个 File 这边左上角这边 File 这边 New 新增一个 Library。那比如就是资料库，好，你看这边就是我之前建立的一个地方，那我都把它放在同一个资料夹，我就是剪辑专案这样一个专案。好，假设我们 GoPro 影片，好，存档，好，创好以后呢，在这边我会新增 event， 那它是一个资料夹，好，打上 GoPro， 它就是做一个分类使用。那你看我之前这边。有没有？我这边都会有什么 GHS 啊，然后 GoPro 啊，还有 Mamic Air 啊，就是分类的意思啦。那这边我们就 GoPro 这边，好 ，Import Media， 直接丢入你要的素材。那这边我来随便找一个找个影片放，好。GoPro 的影片，可以潜水的，看到了。好，这是我在蓝屿之前潜水的影片。好，那这边要这个汇入的时候，有一个重要的地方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因为我现在拍的是 4K 影片，或是 2.7K、4K 或 2.7K， 那因为档案很大，如果你要剪一个三五分钟的影片，可能会跑不动。电脑会跑不动，所以这边就处理一个这个代理格式，点选这个，把它点选起来，那其他就不要。你可以照我的这样子去做，好，然后 copy to 剪辑专案，就是存到这个，多存一个档案到这边。好，接下来就开始汇入了。汇入的时候，这边它会做一个渲染，然后会跑。等它跑完呢，基本上你就可以开始剪辑啦。然后呢？我们在这边要新增一个 project， 好 ，GoPro 影片。那 GoPro 影片呢？我们这边看，我现在都是用 4K， 我直接拍 4K。然后，如果你要用 1080P 也可以。可是大家记得，就是我们之前是拍 2.7K 或4K 的影片，所以你在即使你使用的是 1080P， 它也会比画质比较好哦。然后这边格式上我都是拍
23.98， 因为台湾的这个电流的问题，所以就是 23.98， 就是24格啦。那也有人会拍29.797这个，那就是看你拍摄是什么。那 23.98 大家都说比较像电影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比较像电影好了。它就是一秒30格的意思，一秒24格的意思，就是一秒钟。好，现在已经会好了。然后记得在这边 Mew 这边点选代理 Proxy 这个，点选这个。好，如果你用这个的话呢，它档案画质非常好，剪辑上也会那个。我们就是因为要使用 Proxy， 所以才缩小它的档案大小，然后用这个代理格式。那画质会稍微差一点，但没有关系，看不出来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在这边做一个放入你的时间轴的部分嘛。那这个大家应该在剪辑上都知道，所以就直接放进来啊。然后像是这里啊 ，I 跟 O， 好，就是一个 In 跟 Out， 好，这样子你就会有哦，有没有剪辑的部分？那可以再加上个音乐啊，什么什么的。好，当你剪辑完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这个叫初剪。初剪完以后，就是会做一个是调色的动作。调色呢，这边它内建就有一些好颜色给你调，像调这个亮度有没有？好，对比度，它有颜色饱和度，然后这里调色。那调色这个学问，就是它又是另外一个非常需要去研究的部分，那之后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我自己喜欢调的颜色。那总之就是一个很直觉性，凭自己喜欢，想要怎么调就怎么调，这个没有一定，好不好？调完以后呢，你看现在调完就跟这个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爸叫我，然后跟我拿钥匙。好，抱歉，刚老爸跟我拿钥匙。好，回来这边有没有现在？两个颜色其实是有落差的，是有落差，就是因为调完的。好，那调完颜色，你会想说要把它套用在这上面啊，那怎么办？你这边可以做一个存档嘛，就是存档你的这个计划。然后你看这边有个 color board， 存到你要的地方，例如打个111111。好，然后在这个影片里面。在这一个里面去找到刚刚你所存放的，有没有套用？这样颜色就一样啦，是不是？好，然后呢，我通常会再加一点锐利度，就是在这个有没有这边右边，这个是转场，这一个是特效 blur。里面有一个 sharpen， 它是一个锐利度。OK， 哦，不小心停到两个了。那它预设值是 2.5 对我来讲其实有点太利了，因为本身 GoPro 它就已经有不错的锐利度，所以我大概会用 1.6 甚至 1.3， 然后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影片也是，好，像我就直接设定好了，你看这边 1.6。好，现在只要输出，你的画质绝对不会太差，所以我们就当作是剪辑完了，要输出了。输出了，点右上角 Master File 这边。哦，对了，好，这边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你要输出前，刚刚忘了讲，点回 Original， 然后要进行渲染。对，这个步骤忘了做。好，然后一小段时间 ，OK， 渲染完了。好，等这个那个上面点点点点都没有了以后，你就可以进行输出。好，滚播影片，然后设定这边呢 ，H264， 现在是1920×1080，就是 Full HD。那如果你是 4K 就 4K， 好，这个就没什么问题。下一步
存到你想要去的地方，我们就存桌面。OK， 现在就等它跑啦。OK， 跑完了，你看画质基本上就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很好。那我现在这个影片有用滤镜，所以大家你看颜色什么都还蛮漂亮的。好，就短短把它关掉。那再来呢，就是上传你的这个 YouTube， 上传 YouTube 完全没有任何的技巧。现在点这个右边上传影片，然后将你要上传的影片丢进来也可以，你要把它直接这样子丢进来也可以，或者是点选这里上传，然后它就会自动去转码分析什么的，那你就可以，好不好？高画质的一个影片就这样产生啦，你看，非常的简单。那 OK， 这个影片呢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操作流程，就是设定好你的相机，就是设定好你的 GoPro， 然后进行一个拍摄，拍摄完以后到后置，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处理。那我讲的可能没有很清楚，可是它其实就是处理起来就是这么的简单啊，完全没有复杂。那可能你在使用你的其他的软体剪辑软体的时候，可能会不太熟悉它的界面，那就要花时间去研究一下。那 Final Cut 它就本身就比较直觉，所以蛮建议大家来使用。可是 Final Cut 大家一定会想说，那个买一个蛮贵的，所以有一个部分就是可以去淘宝啦，淘宝也有，那是也是正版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支持正版，但是你可以上淘宝看看，好吧？绝对会意想不到哦。好，那就是谢谢大家支持。那我的影片，这个影片就是告诉大家怎么样上传一个高品质的这个 GoPro 影片，大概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处理流程。那之后会再分享关于调色啊，或是我怎么去剪辑这些影片的一个方法，就是希望大家真的是长期的关注我，支持我。然后我现在也有 Facebook， 然后还有 IG 跟 YouTube， 那这个几个平台就希望大家都是可以去追踪订阅等等的哦。 OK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是 X 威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与分享哦。